Hello， 大家好，我是猎场观察员杨迪。嗨，大家好，我是一直想把小鹿挖到月华的杜华。哦，是鹿晗对不对？哦，不是。嗨，大家好，我是非常爱旅行、越活越通透的杨天真。嗨，大家好，我是星星最多的程潇。潇潇，你啥意思？你啥意思啊？没必要，没必要。嗨，我是一路嗨，城市猎人就很嗨的庞博。嗨，我是用猎头的视角看猎场的猎聘 CEO 戴科宾。大家好。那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欢迎这一期的飞行嘉宾苏醒。嗨，大家好。我是内娱史上第一个从第一期飞到最后一期的飞行嘉宾 Alan 苏醒。然后上一期走的时候好像已经连离别 vlog 都录完了。对呀、啊、我正在嗨城市猎人的录制现场，这是我的最后一期录制，谢谢你们。没事没事。现在尴不尴尬？没有什么比你做了一个很体面的甚至有点温馨的告别之后又回来更尴尬的事情。你真是一个返场 vlog 呀、啊、关键是这个东西，现在我上期我以为我把它用完之后很潇洒，下一期谁来关我什么事，谁受罪呗，结果发现最后还是坑了自己，很尴尬。所以想了解一下怎么才能继续录下去呢？还好我早有准备。我之前录我们的团综就擅长厚脸皮的问节目组借钱，今天我一样预支了两个龙珠，加起来六颗星。哎呀，就靠这六个赢光你们全部的，好难啊！你在想什么呢？没办法。台上欢迎苏醒重新入局了，欢迎苏醒。谢谢大家 ，Thank you。对他接下来会录到最后。好的，我们还是要回归到我们的实习合伙人啊，因为我们上一期看到六位实习合伙人呢，已经选出两位固定的队长，分别是我们的小鹿和司徒，他们会带领自己的队伍完成接下来的所有任务，所以看一下他们接下来会面对怎么样的任务挑战呢？来，大家好像有点懵。对，可能跟他们之前做的工作没有那么像。这里可能很多人都没有做过妈妈，所以他可能没这种。对对对，都没有，都还是比较年轻。曾毅虽然不是组长，不是组长，是副组长。曾毅。说到这个任务的时候，当时两位妇联的代表就说他们是为了全职妈妈这个群体而来的。其实这个群体还是挺庞大的，像我妹妹两个孩子嘛，所以基本上也就没工作了。像我妹妹之前学的是护士嘛，但是就她好像现在就没有说一定要去找个什么样的工作。她当时有一阵子都说要不要我当一个全职经纪人，我说大可不必，就你辅助一下我妈妈就可以了。所以有的时候有些全职妈妈就会找不到自己存在的一个价值，但是一时半会儿让她重返职场她也不知道应该从哪个方向走。我身边没有全职妈妈，但有那种比如说我有一个合伙人，他刚刚生完孩子的时候，有一天我们约了有一个点要出去开会，然后到要出发的点了他没出现，他就给我打电话说他正在我们有一个房间里挤奶，他就急哭了，他就说怎么办，我真的很着急，我很想去开那个会，但是我现在奶就没有挤完。我说没关系，我们等你。就是他那一刻的焦虑是因为他觉得他耽误到大家了，对，但是他又必须得去做他要做的事情，就我就能感受到其实他在这个时间分配上面是很被动很被动的那种焦虑感。我就觉得这个职场上的男性同事就是尽量少发表相关意见。因为确实不懂。我比较同意刚才庞博讲的一个，其实有时候我们去太在乎这个，反而的那种多余的那种谨慎小心甚至同情反而变成了对这个群体的一种不够尊重。那妈妈是因为给了一个个体新的生命以后新的生活才变成妈妈的，那你不能够说因为她给了你一个新的人生而去剥夺了她本来应该拥有的人生吗？小时候我妈带我就是背着我在她的车子后面，一手背着我一手骑车去大学，她是大学的数学老师嘛，上课的时候把我放到她的那个宿舍，然后她的什么那些同事啊学生都可以看着我，上完课再回家。她累不累？她很累，但她是个很阳光很充满能量的女人，是个女强人，可以边带着孩子边把的事情做好。所以我的观点就是男人就是少说话多挣钱，然后呢给你的另一半足够多的选择，他想全职带孩子全职带孩子，他想全职工作全职工作，他自己选，这就 OK 了，我觉得就是这样。我是觉得就是说不管是全职妈妈还是职场妈妈，只要是关于妈妈两个字我就觉得特别伟大。我看到很多朋友就是他会下意识地找自己的问题，但其实很多时候不是自己的问题，是
公司也好，环境也好，周围人的问题。我举一个我们公司的例子，就是我们公司不知道为什么女生的洗手间经常在排队。其实公司在有条件的情况下是应该提供类似的便利的，就是有些时候我们不要总觉得一出事情就是自己的问题，这样也会让这个空间越来越小，要勇敢地说出来。我也呼吁我们所有的企业啊，得有这个意识。就是当一个女性成为一个妈妈的时候，是她人生的一个阶段，而这个阶段是个普遍现象。针对这种普遍现象，我们要给予更多的外部条件，去使得这个普遍现象不成为一种焦虑。我觉得这个是我们所有号称自己是企业家的人应该有的一个意识。就像刚才这些妇联的这些女代表们，他们有这个意识，这群人需要得到支持。所以我觉得不管是我们的媒体还是我们每个有影响力的人，当我们有这个认知的时候，我们去为他们做一点事情。好像这个不是猎头之前会涉猎到的范畴，对吧？对，因为猎头大家都知道 to B 的嘛，它是企业端给你的任务，对不对？那像这种的，它是属于给个人这种职业的辅导。其实猎头这个行业本身它就不应该是只趋于利益去做生意的这么一个业务。你比如说像这次他是给全职妈妈提供这种职业的引导，这种公益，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件事情。发现大家对这个任务的关注重点都是不太一样的哈。那接下来我们的猎头们又会做什么呢？一起来看。准备毛毯也可以。毛毯？你说要搞毛毯？我跟你讲，真的容易听差。我那天在飞机上有人说毛毯需要吗？毛毯需要吗？我说哇，茅台，贵州来的航班。如果有小孩的话，你们可以准备一点小零食之类的，会可以安抚他们。有，我们在物料上写了，就是小零食啊什么的。只用小零食安抚可能不够，小孩的话还得哄。请一些人偶，我去。你看，这些都是属于高知女性啊。学校很多都很好，很厉害的。画家，我不能来，我们一起写名字。画家感觉可以在家里弄一弄，画家他就可以自由职业啊。还是心怀梦想是自己啊，自己。感觉受了一些委屈，带着情绪在里面的，自己。没有上班时间，下班时间，没有工资，无法用金钱评估哈。而且还没有人认可你的价值。我想问一下大家，如果你没有做你现在这行的话，你有可能从事的是什么工作？我小时候的梦想其实就是当个舞蹈老师。但我觉得我现在的话，可能如果我不做这行，会去做什么宠物博主吧。也是自己感兴趣的。对，也是自己感兴趣的。我原来有一个特别想做的职业，就我特别想去德云社报幕。因为我觉得那个工作可以听相声，我觉得那个工作特别好，他就端一杯茶，然后在那听一下午，然后一个演完之后，下一个节目请欣赏那个卖布头表演者孙越岳云鹏，然后就走了，然后又听一下午，特别开心。苏醒呢？除了到处飞行以外，以前还有别的想法，经过这一次，我决心我可以做一个异同，与人沟通，帮人牵线，把那些本来只飞行一两期的嘉宾聊到八九期。我其实最想干的工作就是游乐场那种人扮那个人偶，我很喜欢那种。好想看你扮琳娜贝尔啊！不要不要，你不要这样。我不希望琳娜贝尔后面是他，但是。你看小鹿就没有带孩子的经验。你越追他越高兴，觉得你在跟他玩呢。刚才我们看到有个观点说，全职妈妈的工作和生活是绝对平衡不了的，只能做一些自己的取舍。我们的微博征集活动职场呀，我想问问，里面也有朋友提到说自己作为全职妈妈想要回归职场，但是也不知道怎么去做这个权衡分配，又要各位支支招了。需要群体工作的不太容易，如果你是个体工作的是比较容易的，因为你可以灵活掌握时间，就像刚才这位画家一样，对吧？那比如说有的人是做这种知识传承型的，那属于个人工作的，但是如果你是需要在一个组织里面才能完成的工作的话，确实不太容易的。这个工作时间跟私人时间会冲突在一起，你很难去把它平衡的。所以做这种权衡有建议吗？
每个人的生活上一定是有价值排序的，什么对你更重要，你要全力以赴做好的是什么，其次是你也把那件事情也做了，或者做到差不多，或者有的事情就干脆放弃。因为既要要还要，就是一件很难很难的事情，这是第一点。我觉得心中要有排序，要知道每件事情对自己来说是什么。有的可能全职妈妈她想工作是不想断了跟社会的联系，那么假设你的目标是为了不断社会联系，是只有工作这一个方式解决吗？比如说刚才那个画家的朋友提到说，他去帮助他的朋友一起做一些展，是没有断掉一些跟社会联系的机会。那你是不是假设你没有经济负担或者其他情况的话，你是这个诉求的话，有没有其他的方式来解决？然后如果你是为了赚钱，那对不起，你肯定得牺牲掉你的时间，你会被动，因为你就是得去挣那个钱。你就也不要去责怪自己不能做到一个尽心尽力的妈妈，因为现实条件是不允许的。就是我们很多女性会因为自己没有，因为要去工作没有办法照顾好孩子，觉得很愧疚，觉得自己就不是一个伟大的妈妈了。因为我们这个社会一直在赞美伟大的妈妈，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也挺可怕的，就是不是每个妈妈都要那么伟大的，就你没有办法那么好的照顾好她，这是一个现实命题，接受它。所以我就觉得我们不要去赞美这种把平衡做得好的人，因为这种人真的太难了，他一定是具有巨大的能力或者巨大的资源，他才可能做好这个平衡的。而且我觉得不只对于全职妈妈，是对我们可能所有人来说都是平衡不了生活的。对，因为我是一个职场妈妈嘛，就是说我可能更在意的是说工作和生活的话怎么去孩子教育怎么去平衡啊。那我现在的话我自己觉得还是可以平衡的，至少我觉得我在这一方面我觉得做得还不错吧。第一部分的话，我觉得术业有专攻，我就把专业的事情交给专业的人。我礼拜六礼拜天如果假设我不出差的话，那我那两天的话就尽量的去陪孩子。你一般怎么陪他们玩？比如说去露营，去划船，去吃美食。我尽管我自己特别特别的不爱运动，但是我还是会拉着他们一起。你看我们现在活动还在非常顺利的进行，然后两组都聊得非常的投入哈。我们看一下我们小肉丝这组的圆桌情况如何。来，已经帮他们职业咨询了哈。像胡晓之前他好像都特别看重业务结果，但这次他好像在这里面跟以前不一样了，打开了，而且我觉得发挥了他的长处。因为帅哥顾问吗？对，不是帅了，就是那挺帅的。全职妈妈特别希望一些实际的能马上迈出一步的那些建议，然后胡晓又是本身就是一个做事很看结果很实际的人，然后他就给出了很多中肯的建议。确实刚刚卢晶姐有讲到哈，她在选择的时候把自己选择在了孩子前面。我觉得说的特别的在我心坎里面啊，就是说妈妈的话除了保姆这个角色，老师这个角色的话，我觉得导师的这个角色，榜样的角色也很重要。对于我们家孩子来讲的话，我每天去陪伴他，因为我跟他们探讨过，我说你们是希望妈妈每天陪着你，还是妈妈出去工作然后把月华做得越大越强好？他们俩异口同声说你去工作吧。妈妈的江山。我儿子的梦想就是将来能接班嘛。对对对，站在巨人的肩膀是吧。苏醒呢，你有在不同的阶段，或者我现在的人生优先级必须是我自己，是因为当我发现我的工作好的时候我家人的生活更好，我心情好的时候我的爸妈更愉快。我曾经也花过时间想怎么样做到责任和孝顺，但是我发现我这个年纪，而且我们家独子，当我把我的一切都做到最好的时候才是最大的孝顺。就是我跟他们问过一个直击他们灵魂的问题，我说就是抛开这些一切你们最想的是什么，他们说是最想的是我过得开心，我这辈子幸福。那你就找到其实你怎么去回馈他们让他们感觉到幸福的方式了，把你自己的生活过好，把你自己的工作做好，把你的活干好就完了。我的可能是种歪理吧，但我觉得这种孝顺的方式是一个，如果有能力的话你尽量把自己活得好，再好一点，活得更精彩，让你的父母觉得骄傲，让你的家人觉得舒心就 OK 了。因为刚刚有位妈妈在卡片上写着哈，希望自己的未来有选择的自由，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憧憬。你说我有很多选择也不见得，但是就是在仅有的选择里面选择最优的那个方式。我觉得这句话只是半句话。当你有选择自由的时候，你一定也付出了相应的东西。什么叫有选择的自由？是你懂得放弃，因为选择的自由会
被人理解为我可以任性的选择，其实不是的。什么叫自由嘛？有一句话叫自律给我自由，就是它一定是在一个相对情况下产生的自由，因为无度的自由你也不会感受到快乐跟爽感的。选择的自由的前提是你知道该放弃什么，如果你没有那个东西，所谓的自由是一种妄念。嗯，那他们写这句话呢，我自己的理解啊，是因为这个他们没有做好思想准备，也从想重新回到职场当中又没有一个合理的途径或方式，我觉得这个是目前很多女性有这样的一个困惑。但如果你真的想要在职场上做出一番成绩来说，你确实要牺牲掉很多东西。我们人活着总是要受很多苦的，因为这样那样的原因，但是所有的苦其实来自于你的欲望，而你的欲望是因为你就是什么都想要。当你接受了你不可能做到你的理想状态，你知道你人生会获得一些会失去一些的时候，你会慢慢平和。我觉得就是选择成为妈妈本身就是一个很伟大的选择了。其实90后现在也是20中半到30加的一个年纪了，他们看到了向上男和向下男，一个是成为妈妈之后的男，和一个孩子的男，就是带孩子的男，经济压力、生活压力、上学压力，包括妈妈的就业压力，而且还有一个是现在网络发达了之后，大家看到了网上各种观点，对各种观点，一个是会害怕，还有一个是现在对于女性的偏见相比以前是越来越少了，所以女性也有更多自己想做的事情，她们就不太拘束于说我要生小孩或回归家庭，有更多想做的事情。我们这个全职妈妈的再就业咨询活动已经告一段落，我相信很多妈妈至少在自己的职业未来规划上都是收获颇丰的。我们这次这个全职妈妈的就业咨询公益活动是非常成功哈，大家都给了很好的一些反馈，包括我们实习合伙人。我有一个感受啊，就是当人有一个更大的目标的时候，他就不会有那么多的执念。比如他两组如果是竞争关系，他们一定想的是你死我活。但是当他们有一个共识，是我们今天做的是一个公益的事情，我们要真的帮助到别人的时候，虽然他们也会在意自己的表现，但是就会把那个个人放低，会把这个事情真正的结果放高。那我觉得这次六位都表现得非常好，是因为他们有共识这个目标，他们是在做一件有益于他人的事情，然后在这里面投入了，所以每个人都很好。是。曾毅是这个项目里面我认为表现最亮眼的一位，最亮眼，他个体能力很强，对，这一次他能够这么主动的领导，我觉得是挺难得的。最关键一点是说，你会发现他那种领导能力不是那种我们传统意义想的领导能力，他还是蛮自然的。哎，我们干这个吧，哎，这个这样他会怎么样，他很自然的通过他的认知去要把大家串在一起。我觉得这点还是挺让我印象深刻的，而且他每次突然说一句话，大家都觉得挺有道理，很认可，很有道理哈。那我就不装了，我就是为了曾毅而回来的。请参考我在前几集的表现。曾毅，曾毅。我们之前认知的猎头工作，它主要是拉起企业招聘和人才求职的一些需求，但这一次，他们好像用自己的一些技能无偿的给到我们妈妈们很多关于职场方面的一些咨询。对。在这个猎头的个人特质里面，就同理心很重要，就他能够站在一个职场人的角度，尤其是职场女性啊，或者说全职妈妈，或者是职场妈妈的角度去看待这个职业的难度，我觉得这对他的同理心有很大帮助。其实这个东西呢，也是猎头企业，包括全行业各个企业都需要有的这种社会责任感。是的，也希望这样的公益咨询项目可以多一点，让大家都会找到自己人生的一个方向哈。这种人全球应该不会超过几千人，哇塞！而且很多人应该在学校和科研机构里。对。包晶晶，哇，那连曾毅自己都说可遇不可求，那真的很难哦。对，他做过这个赛道都找不着人。哇哇哇，太难了。这是他们最后一个终极任务啊！这个医药科技企业招的这个职位叫做癌症早期检测高级生物信息学的专家。对，我光是念一遍都觉得很难。非常难。这个岗位大家去听这个名字啊，它就包含了几个方面。第一个，他也懂生物学。他也懂医学，得懂生物信息学。 OK， 这是他的一个很综合的知识结构哈。第二个呢，医疗知识之外，你还得懂一些软件算法数据库这一些的能力。所以就是说，这个岗位本身是极其稀缺、极其细分的一个科学家和管理者和这个各种综合性人才的一个集合点一样的一个人才，极其难。但是呢，如果说这样的人才能找到，
然后他们整个这个早筛这个技术能够充分的做好的话呢，它对社会价值意义太大了。对对对，造福我们普通人，因为这是一个很明显的交叉学科嘛，生物跟计算机在一起。是我们学校是在我上学的时候才那段时间才开始开设这个专业，我没记错叫生医工，就是相当于可能跟我差不多同时间入学的朋友，才有人开始从本科会有意识的去开始研究这个领域。他现在也就是基本是我的同龄人，如果他要想找再高级的专家，其实肯定就是更难的一件事情。所以我觉得如此高水准的一个任务是吧，我们猎聘哎一定会是他们的好帮手，能够精准高效的进行搜索，然后去检索海量的优质候选人。你太有眼，你有眼光。猎头可以做的事情非常多啊，不止于帮人找工作，好像还可以推进整个社会的发展。其实很多工作都是这样子，就是有一句话是你能做到的比你想象的多，就是看似我们的工作好像就是我们完成它就好了，但是它其实还有一个背后的一个影响力，对吧？像我自己最早是综艺节目非常忠实的观众嘛，我就觉得综艺节目就是我们看影视剧的话可能还是要投入很多心力在里面，但是综艺节目真的是会让你相对来说比较放松，有的时候我可以不用看着它，它真的是一个下饭的东西。就像早期吃饭的时候我肯定不会找一部电影或者找一部电视剧来看，我觉得对那些影视剧没那么尊重，但综艺节目可以，我眼睛不用看着它，我听着它，我觉得它非常之下饭。所以当我录了很多综艺节目之后，有的时候会收到一些私信，比如说我昨天收到一条，他说你千万不要被什么负面的声音所影响，我产后没抑郁，你做了很大的功劳。我觉得这句话对我来说，我的工作就非常有意义。对，是的。我觉得我们干的工作就是去发现生活中各种各样美好的人，然后让他们被大家看见。比如像陈潇这样子很优秀的艺人，他有很好的技能；比如像苏醒这样，像杨迪这样，像彭博这样，你们虽然干的艺人的工种不太同，但其实你们都是把欢乐、把美好带给大家的。其实我不太喜欢别人把我们的行业称之为娱乐圈，我觉得我们的意义不仅是娱乐啊，当然娱乐践行当然也很有价值，就我更觉得我们是在做一个美的传播者。所以我觉得我们肩负的一个使命是把更好的审美、更好的品味跟更好的欢乐带给大家。是的，我们这一期节目呢，我们六位猎头给大家展示了猎头这个职业的深度和广度，还有他们的社会价值啊。投射到各行各业当中呢，我们可以发现你的工作其实远比你想象的更加的宽阔。所以我们接下来呢，任务继续，小肉丝组和我们的姐姐少年团要共同专注这个好像全球都非常难找到的这个职位。所以这个任务未来具体怎么推进呢，我们也非常之好奇。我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